Hello, it's Lin。这个系列开始，我们要来讲北欧神话的故事。那我要讲的是北欧神话里面，从它的周一到周日，每一天都各自有他们代表的神。除了星期六是希腊的神之外，从周日到周五都是北欧神。我们今天要来讲周日和周一的故事。为什么这两天要一起讲呢？是因为这两个日子所代表的神是来自于一对姐弟，他们的故事其实就是同一个故事啦。好，那我们就开始吧。奥丁和巨人其实有打过一场仗，那在打完仗之后呢，百废俱兴，有很多事情要处理。奥丁就到了穆斯贝尔海姆，也就是火焰国度里面去拿了里面的火花，制作成日月星辰，将最重要的日和月挂到天上，之后又把星星洒到天空中。不过做完这些事情之后，奥丁就在思考这最重要的日还有月没有人掌管，他就想着那我之后再跟众神们开一个会来决定人选好了，于是就去忙其他事情了。这个时候巨人蒙德法里他的两个孩子刚出生，他觉得他的小孩们刚出生就气质非凡，这可不是普通的孩子比得上的。他就在心里觉得没有任何的名字可以匹配得上他们的孩子，他就烦恼了很久，一直还没有为孩子命名。有一天在抬头看到天上刚被奥丁造出来的日和月，就觉得天上的星星啊日月真是太美丽了，尤其是里面最重要的日和月真的是可以当自己孩子的名字，那就把姐姐取名叫做苏尔，把儿子取名叫做马尼，分别是日和月的意思。后来有一天诸神终于开会要讨论由谁掌管日和月了，他们在工作之余不完全都只是在讨论宇宙里面很重大的事情啊，其实他们也是会闲聊的。就有人聊到说，你知道前阵子蒙德法里家刚生了一对姐弟吗？蒙德法里那时候为了孩子的命名非常的苦恼，有人知道他最后取了什么名字吗？那另外一个神就说，我知道啊，姐姐就叫做苏尔，弟弟就叫做马尼。奥丁一听到这两个名字就非常的生气，他觉得蒙德法里真是太骄傲了，怎么可以把自己的孩子命名叫做太阳跟月亮呢？他就非常生气，就说好啊，你既然这么骄傲把自己的孩子叫做日和月，那我就成全你的期许，让他们分别掌管日和月，并且永世不得相见。说完他就急匆匆的冲到蒙德法里的家里面，抓了两个孩子就走，也不管蒙德法里在后面急忙的想要把自己的孩子追回来，他就把苏尔放到拉着太阳的战车上，然后把马尼放到承载着月亮的战车上。为了要惩罚他们，他就派了两匹巨狼分别在战车的后面追赶他们，如果他们没有维持足够的速度的话，就会被后面追赶的巨狼吞噬。那在苏尔后面追赶的那匹巨狼名字叫做苏科，在马尼后面追赶的巨狼叫做海蒂。就这样姐弟俩被迫当上日神和月神，日神掌管太阳的航道跟热度，月神则负责月亮的航道还有盈缺。看到这里就不禁要问，人家帮自己的小宝宝取什么名字有那么严重吗？如果奥丁不喜欢这两个名字，就可以跟蒙德法里讲一下，叫他改一下名字啊，其实也没这么严重。奥丁说蒙德法里很骄傲，但其实他自己也何尝不是出自于自己的傲气来惩罚这对姐弟吗？因为太阳和月亮是非常重要的角色嘛，他们掌管的事情也是非常重大，可是他竟然派了两匹巨狼去追赶他们，他们这样子疲于奔命，而且又长期在被巨狼吞噬的恐惧之下，这长期对他们的不管是精神状况啊还是他们的状态也没有办法维持得很好。奥丁可能没想到他很努力的在防范诸神的黄昏发生，却因为他想惩罚的骄傲，因此埋下诸神黄昏的伏笔。最后苏尔和马尼在诸神的黄昏之前被两匹巨狼梭科和海蒂吞噬。除了太阳和月亮之外，梭科和海蒂还吞噬了其他的星辰，天上没有了太阳和月亮，季节也随之消逝。这段期间天上也没有了光亮，这段日子就被称为芬布尔之冬，这就是诸神黄昏的开端。苏尔的命运后来有被提到，他会有一个女儿，在诸神的黄昏之后，他的女儿会继承他的名字，就是苏尔的名字，而
成为太阳，也继承了他的职位。所以在这之后，天空还是会有太阳照耀着大地。预言中并没有提到玛尼是否会有孩子或后代，或许是出自于寂寞，玛尼也绑架了2名人类陪伴自己，分别是女孩比日还有男孩惠可。古代的维京人认为月亮的盈缺就是由比日跟惠可的影子造成的。玛尼除了没有关于子嗣的预言之外，也没有提到在诸神的黄昏之后是否有任何神会继承他的位置，所以在诸神的黄昏之后是否还会有月亮，或者是有没有任何神会去担任月亮这个职位，这就不得而知了。另外也有一个版本的说法其实不同意被惩罚的说法，因为他们觉得日神和月神分别都是非常强大的2个神，如果没有太阳的话，那就不会有4季更迭。太阳也影响着农耕跟粮食，如果没有太阳的话，农作物就没有办法顺利生长，人类就得在黑暗而且寒冷的环境里面求生存。那如果没有月亮的话呢，夜晚就失去光明。而且月亮的盈缺会影响潮汐，满月还有新月其实也影响着人类的周期。人们感谢太阳和月亮带来的丰收，那自然这2位神的影响力也会很大，他们的能力应该也不小。也因此这一个观点的人认为索尔和玛尼的故事编排是由于后来基督教盛行之后，为了削弱异教的影响而把他们描写的稍微再弱一些。从这里就可以看到文化是如何形塑着信仰的面貌。其实早期北欧神话的资料都是由口述的方式流传下来，是一直到后来有一个叫做史诺里的人，他是第一个使用文字来整理北欧神话的人，但是他整理的时候是西元前1200多年，那个时候基督教盛行，史诺里本人其实也是基督教的人，他其实并不信仰北欧诸神，因此他是从不同文化的观点去理解北欧神话的。而且他整理北欧神话的目的其实是想要编一个教材来教导学生如何练习写作，所以他收集这些故事其实也只是当作素材来讲解怎么写文章。为了不让异教迷惑人心，史诺里也不会让北欧神话里面的神显得和上帝一样强大，所以在这里北欧的诸神的力量就被削弱了，毕竟没有神可以超越上帝，也因此北欧神话信仰的部分就在这里正式画下了句点，从信仰转化成为故事。好，那我讲完周日和周一的故事了，希望你们会喜欢，别忘记按赞、订阅、分享还有留言，你们的回馈都是对我的打赏，可以留言告诉我你对日和月的故事啊，或者是奥丁的做法有什么感想。那我们下次见啦，下哦。